刚才我们下载这个缩时摄影的软体哈，叫做 FrameLabs 哈。OK，我们在操作之前，我先给各位看几个我之前拍的影片给各位看一下哈。比如说呢，我拍一个云海的照片哈，这个拍一个云海，这在1个礼拜之前拍的，给各位看一下。我现在把它下载下来了，给各位看一下。哦，你看可以看到那云在飘的感觉。那因为我是用手拿的，如果各位可以用一个脚架把它架住。哦，云海这个效果没有那么好，但是我们再来看一个哦。我在开车那一次我在开车的时候，在开那个苏花公路，我自己一方面还把手机打开来，一手拿着手机在照前面，有点危险啊。但是各位可以看一下那个效果，有没有？就感觉很快哦。然后呢，再给各位看一个，因为这个都是手拿着，然后会晃动。我后来有一个就是我拿了之后，我也没有，我还是没有买那个脚架。我现在是把那个手机那个缩时摄影打开之后，我就把手放在那个相机另外一个相机的上头放着，这样会比较稳一点。给各位看一下另外一个，这个比较好玩，你看，就看到很多人动作很快，对，要排队要拍照的那种感觉。这叫缩时摄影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软体到底是怎么用呢？当各位安装好了之后，就把这个 FrameLabs 叫起来。FrameLabs 的长相在这个，也是像一个相机，它中间是一个蓝蓝的FrameLabs 执行起来，我们都习惯放，等一下习惯放横的，习惯放横的给各位看。好，刚开始怎么说英文的没关系，这一套软体是英文的，各位也不要担心。我跟各位讲几个设定，就很容易就知道了来，首先呢，这样子只要别忘记，不要拿到遮到镜头就好。然后呢，这个第一个左上角的第一个是播放影片用的，第二个是拍摄前你可能可以去确认你要设定成什么样子。我们来看一下可以设定成什么。来，我点一下，我先放着好了。好，我就这样子来呈现好了。好，所以各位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它是设定什么呢？它是设定你拍影片的画质。你看它拍的比较好的可以到1080p，它是 HD 画质，就是那个什么高画质的，非常高画质的1080p。什么叫1080p？跟各位讲一下，它这个1080p 是指那个高度，那个影片的高度是1080的像素。那通常横的是长会更多，可能叫做1920乘以1080。事实上，你设这个 Highest 最高的解析度其实就是这个了。那如果你设最低的解析度，基本上就是这底下这个480p。OK， 那当然我们希望拍的比较好的话，当然就拍这个比较高的画质那高的画质你设 Highest 就可以了。它预设就是给各位设高画质的。好，那另外呢，这个第三个是在做什么用呢？第三个这边你可以看到，其实可以它预设放在这里，很多人就会忽略，以为只有底下有设定，其实不是，它往上拉还有。这边什么叫做0.1、0.5、1、5、10？这等一下我再跟各位解释，因为现在解释可能会太复杂，讲了太多的东西。我们先照它这里1秒钟给各位看。1秒钟的意思就是我1秒才拍一张照片，1秒才拍一张 ，OK， 好，所以呢，到时候各位就可以拿起来，我们就也许以各位互相，我们就可以互相去拍比如说互相拍各位。假设对不起，我就会借2位来拍一下比如说拍，然后2位就可以做很多动作。对不起因为我这边做这样的投影，在录的时候它就会跳掉，所以呢，那个什么可能要各位自己，我只能用口头讲，你们就先录，就是刚才我再做一次因为我们弄到这个电脑里面，然后这个电脑的那个可能同时在做这种摄影的部分可能会有问题，做这种缩时摄影的问题，所以我就说，我们先照它预设的高画质，然后
预设的1秒钟，然后呢，你就固定拍一个人，其实因为我们这边没办法往下拍，当然你也可以等一下我在讲课的同时，你来拍我也可以，那你就可以看我可能讲话有一些动作，然后当他用缩时摄影，他就动得很快，所以各位这2个先确认它的是什么，高画质，然后这里是1秒钟，也就是1秒钟拍1张照片，那请你大概拍个30秒。30秒只会到时候你产生影片只是1秒钟的影片而已，你拍了30秒才1秒钟，所以等一下再跟各位解释，你就按这里按下去就可以开始拍了。如果你能够拿着拍拍2分钟，拍1分钟，拍1分钟会形成2秒钟的影片，拍2分钟就形成4秒钟的影片，所以请各位尝试拍拍看。按这个地方就可以开始拍，然后等到你要结束就按这个地方结束，它就会结束了，好不好？来，请各位拍一下。